1、2、3。今生写予你的批，我日思夜梦，已经无人回，无心煞炭的轻火，火色凋零，也渐渐彩色变黑白。你的话我听着太多，倒一句你讲的，才是真话。爱若是予你嫌也加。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陈淑萍小姐的新歌《爱若变也加》。这首歌是收录在爱情回来过这个专辑而且是2022年，就是今年5月份才发行的新歌作词作曲是李学成，这是一首降一调4拍子的歌曲，也速度呢1分钟76拍。我们来看第一个音第一个音，这个我的 key 比陈淑萍低，所以我有降了一个 key 来。嗦啦哆咪瑞哆咪嗦，今生写予你的批，嗦啦哆瑞咪，这个下呢，它有一个转音在这里，瑞咪写予你的批。听嗦啦哆哆啦哆，嗦啦哆哆啦哆，这个我呢是后半拍，嗦啦我日思夜梦，这个思的后面呢有一个转音，我日思夜梦，re mi re re mi re do re。re mi re re mi re do re， 这个 re mi re 呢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这个 re mi re， 这个就好比呢我说这一拍呢有3个音就好比3个人呢原本是好朋友，好朋友因为经过一次吵架之后呢re 跟 mi 是一档后面的这个 re 被排除在外变一档，所以 re mi 然后停一下然后 re mi re re mi re do re。re mi re re mi re do re， 有没有发现咪要停久一点就是这样子这3个人吵架之后 re mi 变一档，他们2个靠得很近，然后把 re 呢排除在外。re mi re re mi re do re， 你这样想就知道了那个前面2个 re mi 要快，后面的 re 要停中间咪要停久一点点，然后再唱 re 来，我们从我来，我日思夜梦，已经无人回。无这个无呢re mi re 它有3连音那第一个那个后面的2个无后面就把它的尾音表现出来，无我日思夜梦，已经无人回，咪嗦嗦咪嗦，咪瑞咪瑞哆哆咪，咪嗦嗦咪嗦。咪瑞咪瑞哆咪，无心煞炭的轻火，无心心是闭口音，煞后面的尾音这个咪呢要唱这个尾音炭轻火轻火。轻火这个那只3连音只有半拍，所以速度很快轻轻的拉过去，来无心煞炭的轻火，咪哆瑞瑞咪哆瑞咪哆瑞瑞咪哆瑞，火色凋零，火色凋零，火这个有一个转音 re 在前面，火色凋零，so re mi re re mi re re do re re do，so re mi re re mi re re do re do
瑞哆，呀渐渐这两个字都是闭口音。呀渐渐彩色变乌乌白，彩色变乌白，来呀渐渐，呀渐渐彩色变乌白。接下去呢接下去这里呢很多三连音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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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这就是 slow rock 的节奏了rock 这个一拍呢都要唱3个音哎呀，亲爱的这个乐师先呢你辛苦啊这个弹伴奏的这个乐师先生呢每一拍都要弹当当当当当当，都要唱3个音。我们也是只要抓住这个节奏来唱这个歌就没问题了第一个音比如说这个哩诶呢，第一个音我们用力一点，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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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第一个音我是比较夸张了，然后唱的时候不要这样子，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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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这样就好了第一个音重一点点，后面那2个轻一点。哆西啦啦啦啦嗦哆啦啦，哆西啦啦啦啦嗦哆啦啦，哆啦啦你的话虽然是3个音呢，但是这个力呢占了2个音A 只有1根。你的话我听了太多，哆啦啦哆啦啦，这个哆啦啦跟前面这个易经的这个3个音的切分音呢一样就是这个哆啦要快一点这个拉呢要停，这个中间这个拉要停久一点，才唱后面的这个拉哆啦啦哆啦啦，后面的这个拉呢有一个弯弯的线把它连起来，这是一个挂留音，就是线这个拉呢一直延长过去，所以我们唱谱的时候后面这个拉不用唱你的话我听了太多，瑞瑞瑞瑞哆啦啦啦嗦咪嗦，瑞瑞瑞瑞哆啦啦啦嗦咪嗦嗦，多一句你讲的这是真话，真有2个字，真话。好，来，我们从你讲的话从slow rock 开始这搭来唱来，你讲的来，你都是啦，你的话我听了太多，多一句你讲的这是真话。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来，金声来，1、2、3。今生写予你的批，我日思夜梦，已经无人回，无心沙滩的轻花，花谢凋零，也渐渐彩色变乌白，你的话我听了太多，多一句你讲的这是真话。哆来咪嗦嗦嗦咪来咪，咪来哆咪来咪啦哆啦嗦哆啦啦哆啦，哆来咪嗦嗦嗦咪来咪，搁一摆来。哆来咪嗦嗦嗦咪来咪，这句呢后边嘛是搁唱来，我们唱。爱若是予你嫌也加，嫌有2个音嗦咪来。爱若是予你嫌也加，嫌是个闭口音，嫌后面这个咪呢就唱就对了，因为闭口嫌就要闭起来嘛。予你的这个呼呢要附点前长后短这一拍的切分音是前长后短。爱若是予你嫌也加，咪瑞咪啦哆啦嗦哆啦哆啦，咪瑞咪啦哆啦嗦哆啦哆啦。女人心用生命绑做伙，女人心用生命绑做伙，女人心用生命绑做伙，绑做伙，绑做伙这个绑做呢绑做这一拍
这个绑是前面的这个短的，最会啊，最绑最会啊，来这个最跟哆跟拉呢哈，要读这个做哈，来。爱若是予你险也加，愈人生用生命绑做伙。拉哆瑞瑞咪瑞哆拉瑞瑞咪瑞哆拉，来，我们唱这里。拉哆瑞瑞咪瑞哆拉瑞瑞咪瑞哆拉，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来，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再来一次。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吹落地。好，过来后面。啦啦啦啦嗦咪嗦，啦啦啦啦嗦咪嗦，啦啦啦啦嗦咪嗦。欢庆已经无人的，欢庆已经无人的，欢庆把它叫醒了哈，已经无人的。来，我们把风中这句来给它连起来。啦哆瑞瑞瑞瑞，啦哆瑞瑞咪瑞哆啦，还记得吗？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欢庆已经无人的。好，唱到这呢要停半拍，过来又过爱若是予你险也加来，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咪瑞咪啦哆啦嗦哆啦哆啦，节奏旋律一样，但是那个歌词不一样。女人心用钱无地买，用钱。用钱，这里还有一个音哦，哈，拉哆拉用钱无地的买的，女人心用钱无地买，女人心用钱无地买，女人心用钱无地买，拉哆瑞瑞咪瑞哆拉瑞瑞咪瑞哆瑞哆拉哆。啦哆瑞瑞咪瑞哆啦瑞瑞咪瑞哆瑞哆啦哆，你敢会来解说为何伤我这呢多？你敢会来解说为何伤我这呢多？哦，这一段呢，歌词很多，字很多节奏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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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大家要掌握这个节奏来。爱若是予你险也加，然后我们唱到伤我这么多，后面这一句等一下再来接来。1、2、3，为什么我数1、2、3？因为爱若是第4拍嘛，所以前面就要数3个空拍。来，1、2、3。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生命绑做伙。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欢庆已经无人的歹势岳云老师也吃螺丝这个袂赴扫落地，然后来搁按这个爱若是予你险也加来，1、2、3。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生命绑做伙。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欢庆已经无人的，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钱无地买。你敢会来解说为何伤我这呢多？咪瑞咪咪瑞咪嗦啦嗦，咪瑞咪瑞哆哆，心变冷，像倒挂在落雪。咪瑞咪咪瑞咪嗦啦嗦，咪瑞咪瑞哆哆，心变冷，像倒挂在落雪。停停，这是第1遍。接着呢，间奏3小节然后呢，1、2、3。今生好熟今生都在唱过，没错，就是从头又唱了这里有反复记号所以我们唱第1遍唱到这个跌落雪呢跌落雪呢，这2、3、4、4拍之后停停，然后间奏3小节，再来1、2、3，马上就反复唱今生。好，第2遍呢，唱到像倒挂底后，轻跳
第26小节啊，请跳高帽子2，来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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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 啊，来 se 呢，1 2 3 4 5拍。爱那是这一个就是要对哈，爱那是在哪里呢？爱那是在这里啊，他写突扣打，叫我们去找扣打，扣打在哪里？扣打的家啊，就去副歌了哈。那我们就要唱副歌哈，所以第3遍把副歌呢哈唱到唱多歌。地落啊地啊，然后呢，高帽子山在哪里？高帽子山在哪里？地落西啊，这里我漏掉了一个高帽子山哈，唱多挂地落西啊，然后就唱完了啊，就这样子啊。好，来我们来唱第2遍跟第3遍哈，来第2遍在哪里？第2遍要从头金声，对不对？1 2 3，来。我们要从后面来数好了哈，地落西儿停停，1 2 3 4 2 2 3 4 3 2 3 4 1 2 3。今生写予你的批，我日思夜梦，已经无人回，无心山端的轻花，花谢凋零，也渐渐彩色变乌白。你的话我听了太多，倒一句你讲的才是真话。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生命白做花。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凡情已经无人的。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钱无地买。你敢会来解释为何伤我这呢多？心变冷，像倒我在落西。1 2 3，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生命白做花，风中吹来的美丽，心比风扫落地，凡情已经无人的。爱若是予你险也加，女人心用钱无地买。你敢会来解释为何伤我这呢多？心变冷，像倒我在落西。停停煞唱到这里呢哈，这首呢哈，爱那变雅格啊，这个3段啊，2段半就唱完了。这一首歌呢是陈淑萍小姐哈收录在《爱情回来过》专辑里面的新歌啊，希望你喜欢啊。这是今天呢介绍给大家的歌曲哈，欢迎大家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分享给喜欢唱歌的好朋友，一起来开心欢唱。今天就给大家介绍这首歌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